小猫咪，我给你抓了这么多虾，快去吃，我要去上学了。我刚吃的小鱼还没消化呢，我先睡一觉，等我睡醒再吃。对了，如果有人过来偷我的虾，小朋友们一定要拍拍我的脑袋，把我叫醒哦。哎呦，这个小猫咪睡着了，我偷走吃大虾，回家给我儿子做水煮大虾吃。你们这些爱管闲事的小朋友，千万不要拍醒小猫咪。肚子好饿啊！嗨，这里有虾，偷走一只。小朋友们千万不要拍醒小猫咪啊！我光头强来捞虾了，嘿嘿，捞了一只小龙虾。快停下，光头强，赶快把我的小龙虾放回去。原来这是你的小龙虾，我给你放回去。我走了，我不在这里捞虾了。我那2只虾呢？怎么不见了？你快还给我！我刚来捞虾你就醒了，我没看见你那2只虾啊。就是你偷走的，你快还给我！